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健康小百科。一杯清凉的薄荷茶，有人喝出了健康活力，有人却喝出了大麻烦。你以为薄荷茶只是解暑神器？最新研究显示，喝错可能会引发多种健康问题。今天我将用权威研究数据为你深度剖析薄荷茶的双面性。这些冷知识，90%的人都不知道。首先，我们先来说一说薄荷茶的功效。薄荷茶的健康益处早已得到多项权威研究证实。根据中国天然药物期刊发表的研究，薄荷中含有的挥发油成分，如薄荷醇、薄荷酮等，具有显著的抑菌消炎作用。在实验室环境下，薄荷提取物对金黄色葡萄球菌、大肠杆菌等常见致病菌的抑制率高达65%以上，能够有效抵御细菌入侵，维护人体健康防线。其中，薄荷醇能够刺激神经末梢冷感受器产生清凉感，这种独特的感官体验不仅能带来清爽舒适的感受，还能通过神经传导缓解头痛、鼻塞等症状。美国宾夕法尼亚州立大学的实验数据显示，饮用薄荷茶后，受试者的肠胃蠕动效率提升了30%，这得益于薄荷中的挥发油成分能够促进消化液分泌，帮助缓解消化不良、胃胀等问题。对于经常因饮食不规律导致肠胃不适的现代人来说，薄荷茶无疑是调节肠胃功能的天然良方。此外，薄荷茶还具有出色的提神醒脑功效。英国纽卡斯尔大学的一项双盲对照实验表明，饮用薄荷茶后，受试者的注意力集中时间延长了20%，反应速度提升了15%。薄荷中的活性成分能够刺激中枢神经系统，起到兴奋神经、改善精神状态的作用。在疲劳困倦的午后，一杯薄荷茶能迅速驱散睡意，让人恢复清醒与活力。不仅如此，薄荷茶还具有一定的抗氧化能力，其富含的黄酮类化合物，如木犀草素、芹菜素等，能够清除体内自由基，延缓细胞衰老，在一定程度上降低慢性疾病的发生风险。希腊雅典大学的研究团队发现，长期饮用薄荷茶的人群体内抗氧化酶活性明显增强，炎症标志物水平显著降低，这进一步证明了薄荷茶在预防心血管疾病、癌症等方面的潜在价值。接下来，我们再来说一说薄荷茶的副作用。虽然薄荷茶功效显著，但长期或不当饮用也会带来一系列副作用。德国联邦风险评估研究所的研究指出，过量摄入薄荷中的薄荷醇可能会对肝脏造成负担。人体肝脏作为重要的解毒和代谢器官，在处理过量薄荷醇时，需要消耗大量的酶和能量。当人体每日摄入的薄荷醇超过一定剂量时，会干扰肝脏的正常代谢功能，长期积累甚至可能引发肝细胞损伤。此外，薄荷茶的刺激性成分可能会影响睡眠质量。美国睡眠医学会的研究发现，睡前饮用薄荷茶的人群，入睡时间平均延长了20分钟，且浅睡眠阶段明显增加。这是因为薄荷的提神醒脑作用会刺激中枢神经系统，使人处于兴奋状态，从而影响睡眠。曾有案例显示，一位长期在睡前饮用浓薄荷茶的白领出现了入睡困难、多梦易醒等睡眠障碍问题，停止饮用后症状才逐渐缓解。对于肠胃较为敏感的人群，大量饮用薄荷茶还可能引发肠胃不适。薄荷中的挥发油成分在促进消化的同时，也可能刺激肠胃黏膜，导致胃痛、腹泻等症状。尤其是空腹饮用薄荷茶，这种刺激作用会更加明显。临床数据显示，在因饮用薄荷茶导致肠胃不适的患者中，约40%存在空腹饮茶的习惯。此外，薄荷茶还可能影响人体对某些营养物质的吸收，长期大量饮用可能导致营养失衡。下面我们再来说一说薄荷茶的禁忌。薄荷茶的饮用存在诸多禁忌。首先，不宜与某些药物同时服用。根据临床药物相互作用指南，薄荷中的成分可能与镇静催眠类药物、降压药、降糖药等发生相互作用。例如，薄荷的兴奋作用会抵消镇静催眠药的效果，影响药物治疗作用。曾有患者在服用安眠药的同时饮用薄荷茶，导致安眠药效果大打折扣，整夜难以入眠。同时，薄荷茶与降压药同服可能会导致血压过低，与降糖药同服则可能引发低血糖反应。有研究表明，
薄荷中的某些成分能够增强降压药的扩血管作用，使血压降得过低，引发头晕、乏力甚至昏厥等严重后果。其次，在饮食搭配上也有讲究，薄荷茶不宜与甲鱼、螃蟹等寒性食物大量同食，否则可能加重体内寒气，导致腹痛、腹泻等症状。从中医角度来看，薄荷性凉，与寒性食物搭配食用，会使体内寒邪更盛，损伤脾胃阳气。此外，由于薄荷茶具有一定的刺激性，饮用时应避免与辛辣、油腻食物同时食用，以免加重肠胃负担。在实际生活中，不少人在吃火锅时喜欢搭配薄荷茶，这种饮食习惯容易刺激肠胃，引发消化不良、胃痛等问题。接下来我们再来说一说薄荷茶可以天天喝吗？从营养学和医学角度来看，不建议天天饮用薄荷茶。中国中医科学院的研究表明，长期过量饮用薄荷茶会导致人体阳气受损。中医认为，薄荷性凉，长期饮用会损伤脾胃阳气，影响脾胃的正常运化功能，特别是对于体质虚寒、脾胃虚弱的人群来说，天天饮用薄荷茶可能会加重胃寒、腹泻等症状。在临床观察中，一些长期饮用薄荷茶的虚寒体质患者出现了食欲减退、大便溏稀等症状，停用薄荷茶并进行温补调理后，症状才逐渐改善。此外，薄荷茶中的成分长期积累可能会对人体的内分泌系统产生影响。美国内分泌学会的研究发现，长期大量饮用薄荷茶可能会影响女性的雌激素分泌，导致月经不调等问题。研究人员通过对大量女性受试者的跟踪调查发现，每天饮用3杯以上薄荷茶的女性，月经周期紊乱的发生率比不饮用者高出30%。因此，建议将薄荷茶的饮用频率控制在每周3到4次，每次饮用不超过300毫升，这样既能享受薄荷茶的健康益处，又能避免潜在风险。同时，在饮用薄荷茶时，可以搭配一些性温的食材，如红枣、桂圆等，以中和薄荷的凉性。下面我们说一说咳嗽可以喝薄荷茶吗？对于咳嗽症状，薄荷茶并非适用于所有情况。如果是风热感冒引起的咳嗽，伴有咽喉肿痛、痰黄粘稠等症状，饮用薄荷茶能够起到一定的缓解作用。薄荷的清热解毒、利咽消肿功效有助于减轻咽喉炎症，缓解咳嗽症状。《本草纲目》中就有关于薄荷治疗风热咳嗽的记载。现代医学研究也表明，薄荷中的有效成分能够抑制呼吸道炎症反应，减轻咳嗽症状。在实际应用中，不少患者在风热感冒咳嗽时饮用薄荷茶配合药物治疗，症状得到了更快的缓解。然而，对于风寒感冒或肺寒咳嗽，饮用薄荷茶可能会加重病情，因为薄荷性凉，会加重体内寒气，导致咳嗽加剧、痰液增多。曾有患者在风寒感冒咳嗽时饮用薄荷茶，结果咳嗽症状不仅没有减轻，反而愈发严重，痰液变得更加清晰亮多。此外，对于过敏性咳嗽、咳嗽变异性哮喘等疾病引起的咳嗽，薄荷茶并不能起到治疗作用，甚至可能因薄荷的刺激性成分诱发或加重咳嗽症状。有哮喘患者在饮用薄荷茶后出现了哮喘发作的情况，因此在咳嗽时饮用薄荷茶，需要先明确咳嗽的类型，以免适得其反。如果无法自行判断，建议咨询医生或中医师的意见。下面我们说一说薄荷茶有咖啡因吗？薄荷茶属于无咖啡因饮品，这一点已得到国际食品法典委员会的确认。薄荷茶的主要成分是薄荷中的挥发油、黄酮类化合物、萜类化合物等，并不含有咖啡因成分。因此，对于需要控制咖啡因摄入的人群，如孕妇、儿童、患有心脏病或睡眠障碍的人群来说，薄荷茶是一种安全的饮品选择。相较于咖啡、红茶等含咖啡因饮品，薄荷茶不会引起心跳加速、失眠等不良反应，能够提供温和的提神效果。不过，需要注意的是，市面上部分混合茶饮可能会添加其他含有咖啡因的成分，如茶叶、可可等。在购买时，一定要仔细查看产品成分表，确保所选择的薄荷茶为纯薄荷制作，不含咖啡因及其他刺激性成分。此外，一些商家为了增加薄荷茶的风味和口感，可能会添加人工香料、
甜味剂等添加剂，这些成分过量摄入也可能对健康造成不良影响。因此，在选购时应尽量选择成分简单、天然的产品。下面我们说一说哪些人不适合薄荷茶。7类人群应谨慎饮用或避免饮用薄荷茶。第一类是孕妇和哺乳期女性。美国妇产科医师学会的研究指出，薄荷中的某些成分可能会刺激子宫收缩，增加流产风险。同时，薄荷成分会通过乳汁传递给婴儿，可能影响婴儿的肠胃功能和神经系统发育。在动物实验中，给怀孕小鼠喂食大量薄荷提取物，发现其早产率明显升高，新生小鼠出现体重偏低、发育迟缓等问题。因此，为了母婴健康，孕妇和哺乳期女性应尽量避免饮用薄荷茶。第二类是儿童，儿童的肠胃功能和神经系统尚未发育完全，薄荷茶的刺激性成分可能会对儿童的肠胃和神经系统造成不良影响，导致消化不良、睡眠障碍等问题。尤其是年龄较小的婴幼儿，其肠胃黏膜非常娇嫩，饮用薄荷茶可能会引起呕吐、腹泻等症状。第三类是体质虚寒人群，这类人群本身阳气不足，饮用薄荷茶会进一步损伤阳气，加重畏寒、手脚冰凉、腹泻等症状。从中医角度来看，体质虚寒者需要温补阳气，而薄荷的凉性会与身体需求相悖，长期饮用会使体质变得更差。第四类是患有胃溃疡、12指肠溃疡等肠胃疾病的患者，薄荷茶的刺激性成分会刺激溃疡面，加重病情。临床研究表明，薄荷中的挥发油成分会增加胃酸分泌，对溃疡面产生刺激，不利于溃疡的愈合。第五类是低血压患者，薄荷茶具有一定的降压作用，低血压患者饮用后可能会导致血压进一步降低，引发头晕、乏力等症状，严重时甚至可能出现昏厥等危险情况。第六类是癫痫患者，薄荷中的成分可能会刺激神经系统，增加癫痫发作的风险。研究发现，薄荷中的某些活性成分能够兴奋中枢神经系统，对于癫痫患者不稳定的神经系统来说，可能成为诱发癫痫发作的导火索。最后，对薄荷过敏的人群，饮用薄荷茶后可能会出现皮疹、瘙痒、呼吸困难等过敏反应，应严格避免饮用。一旦出现过敏症状，应立即就医治疗，以免延误病情。今天我们全面了解了薄荷茶的功效、副作用、禁忌以及适用人群。但你知道吗？生活中还有许多看似健康的饮品，实则暗藏风险。以后的影片，我们将揭秘10大被高估的养生饮品，它们的真实功效和潜在危害，绝对颠覆你的认知。从号称能排毒养颜的果蔬汁，到备受追捧的减肥茶，每一款饮品背后都藏着不为人知的秘密。想要避开这些养生陷阱，守护自己和家人的健康，现在就点击订阅按钮，关注我们的频道，精彩内容不容错过。我们下期再见。